介绍苦灭圣地跟苦道圣地。这个称呼法，我们在翻译的时候有很多种翻译方式，有的叫苦圣地、集圣地、灭圣地、道圣地，这样苦集灭道就很简单。可是在华严经里的翻译啊，好像比较复杂一点，它就苦圣地，然后集圣地呢叫苦集圣地、苦灭圣地、苦道圣地。哦，这个为什么这样翻译啊？那祖师啊，当然在翻译的时候有他的用意。现在啊，我们假如要从这个立场去文字上的推敲啊，会显得太琐碎了，太琐碎了。有时候修行人呢，稍微粗枝大叶一点，那会比较有宏观的这种雅量。我们在这个地方啊，按照前面的讲法，苦集的定义啊，都跟各位提到了，有一个传统的定义方式，也有一个我们从行者的立场来讲的定义方式，让各位了解到。那同样的灭跟道也一样，我们知道灭是什么，就是消灭苦跟集。那么这个时候啊，真理的境界就会现前，这是传统的这种情况。在讲灭的时候，它会附带一点，那就是信心。我们要有信心能够把苦给消灭掉。换句话说在这里面我们从修行的立场来讲，就是这个世间我们在修行的是什么。从我们现代的语言来讲，那佛法在指的是什么？我们知道，当黑暗消失的时候，光明就会现前；当光明来临的时候，黑暗就会消失。这是一种传统的二分法。可是我们有一点要留意当你用大脑思维的时候，它有一个根本上的矛盾。当你走出那种思维错误的状况，而换另外一种思维的时候，很有可能你还是大脑思维，还是不对。你要留意到这一点。换句话说你不是黑暗走了，光明来临了，你是跳出一个坑结果又掉入一个坑，你还在坑里头，这一点要留意。大脑的思维方式有很多种，那么你放弃一种再提起一种那还是在大脑的思维里面。这个时候你是一种黑暗换另外一种黑暗，你并没有真正离开黑暗。留意一下，就好像很多人脚痛脚痛很简单，怎么样？把头打痛让头的痛大于脚的痛，脚就不痛那你的脚痛有没有治好了？脚痛治好了和头痛产生了，那你的痛没有除掉头痛没有除掉你说我达到目的了，脚已经不痛了，脚不痛了换头痛，那这个更麻烦。我们要在这个地方去了解到要彻底的把大脑思维跟大脑推理全部给除掉那你一定要仔细的摸索，仔细的摸索。一般人所取用的方法通常是，我原来很挑剔吃，现在呢不挑剔了。他所谓的不挑剔就我不吃了，你要知道不吃本身也是挑剔吃的一种方式。所以贪吃的人他所采取的往往就是另外一种贪吃，就贪不吃。贪不吃还是贪吃，
但是你不知道，你以为啊，我已经把贪吃戒了，对不对？那不是不贪吃啊，那是怕吃。他怕吃，怕吃，结果就变成不吃嘛。所以不吃本身呐、啊，它还是一种贪吃。你要留意到、啊，所以贪吃要戒除啊，它是应该要在应该吃的时候吃，适当的吃；不该吃的时候不要吃。这个才是正确的一种途径。我们现在是很麻烦的事，在这个地方啊，各位留意吗？就像你睡觉一样啊，我就贪睡，那么要怎么戒除不贪睡呢？那就不要睡嘛，对吧？那这不要睡不是啊，就表示啊你不贪睡，你是怕睡。怕睡下去以后啊，不得了，又贪睡，所以呢，干脆就不睡，你一定出事，一定会出事。要怎么样睡得刚刚好？这是一种训练。我们要消灭苦跟集啊，那就要用正确的方法去达到啊灭的目标。所以对灭的认知啊，我们跟各位讲，我们没有那个经验。没有那个经验以后呢，你就要一再的去辩证，不是用大脑辩证啊，是自己要去感受，要去感受。我们看小说啊，看电影啊，看电视啊，人家要害人的时候啊，弄一种毒药给人家吃，那么被害的人说哇，好苦，不好吃，对不对？然后哦，不要吃。那么要害他的人说，你病这么重哦，良药啊，苦口啊，哎，他都对啊，良药苦口，那不吃不死，吃了就死，对不对？苦口的不一定良药啊，很多还是毒药啊。所以你这所谓戒吃戒睡类似这一类的情况之下，很有可能你就是取到毒药，你就取到毒药。我们在不用大脑思维的情况之下，不要把自己弄成堕落，这一点呢、啊，一定要记住，一定要记住。那么我们就跟各位讲说，你为什么要圆念道场？圆念善知识，圆念法门，它就要你建立起一个正确的思维模式，不要跑错。你常常会掉入另外一边。那当你啊。从杂训中来，所以杂训就佛教界啊，修行界里面都讲一些，都好像是佛法，其实不是佛法。他的语言文字啊，都是从佛经里头出来，都是祖师大德的金玉良言，都绝对没有错。可是当你堆在一起的时候啊，它通通变成毒药，通通变成毒药，因为它互相干扰，而且你会停在很表面的那种情况，你没有办法深入。现在我们在从事生命改造啊，它是连根拔起啊，非常深入的部分。那你就必须啊，很仔细的去鉴别，很仔细去鉴别。这个鉴别啊，要用你的感受力，感受，而不是用大脑去思考。你用大脑思考，你就掉到另外一个坑里头去了。所以你可能会觉得说我在讲的哈，你听得很刺耳，人家讲的都很顺耳，哎，这样讲你都听得懂，我在讲你都听不懂，哦，听得好像很高兴，你够不傻傻，对不对？那这个就表示啊，我们都在横向啊收集一些杂讯，你没办法纵向，我们要能够纵向深入。要纵向深入，这一点才重要。哦，不要光是浮在表面上，大家都很用功，也都花了很长的岁月在探讨，要找到我们真正的归宿。哦，结果我们要找到归宿啊，乌龟睡觉的地方叫归宿，那就不是我们要的归宿。不是，你一定要好好摸索。我们现在啊，大家在心灵的深处啊，
都有跟、啊、生命的故乡相呼应，产生共鸣的现象。但是你要去找到这一点，记得虚幻的对面、啊、可能还是虚幻，虚幻的对面不一定真实，而真实的东西不一定在虚幻的对面。你不要用二分法，不要用二分法，二分法是一个非常简便有效的方法，可是在生命摸索的过程当中啊，二分法常常是我们很大的陷阱，很大的陷阱。因为用二分法的语言表达是最清楚的，所以我们常常会说对不对。什么叫对不对？不一定是对跟不对而已，对跟不对之间有很多答案，零跟一之间呢、啊、有无量的答案。可是我们就用二分法，不是这样就是那样，这就是你的大脑那么简单、啊、只有这样吗？你看常常有人这样讲，我们结婚好不好？你这什么意思啊？只有好跟不好，我们不结婚不行啊，做朋友可以吗？对不对？你不要老是问人家，这样逼人家好不好？那答案只有两个嘛，那意思就是假如不好你就嫌弃我，啊好的话你就是爱我，对不对？那、啊、我可以爱你而不结婚啊，难道不行吗？你就大脑就很简单就区分这个样子，那你要爱我就是要结婚，那、啊、你不结婚就是不爱我，那是什么话嘛，对不对？那大家都爱阿扁，那大家都去找他结婚吗？我看不是吧。所以人生当中不要用二分法，你要记得用二分法是语言上的方便，语言上的方便而已，生命未必如此。你不一定走在这两个极端呢、啊，你中间很多路子可以走啊，可以选择。所以我们才说有性德，菩萨的性德，菩萨的性德不一定在两边，他通常是在这中间的某一个地带去凸显他，去成就他，去圆满他。要留意啊这个部分、哦、我们先把这个从这个执妄啊要转移到、啊、这个目真的时候啊，这个基本前提啊各位要先弄清楚、哦、不是啊妄给丢掉真就来了。我告诉你，妄给丢掉啊，来的还是妄的，来的还是妄的。要真的来呀、啊，那不是这个样子。那你要怎么去摸索？就要留意，这个就是所谓大脑推理的陷阱。大脑会去运用推理。那我不推这个，我推这个。哦，最明显的，我们常讲，学医的人，学医的人，他有医的推理。哦。光是学医里头啊，你去注意看看，学西医的就有西医的推理，哦，学中医啊就有中医的推理，不一样。有一次我去看医生，台大的医生，我说我全身发热哦，请问医师哦，这个是不是发炎？你知道他怎么讲？我们不讲金木水火土。你说，哦，花眼跟金木水火土有什么关系？啊，然后他就跟我讲一堆，花眼的眼就是火，哎，那要消炎的话就是要用水，啊，我没有叫你消炎，我只是问你是不是发炎。他一气之下站起来，不管我了。这伟大的医师啊！我也不知道花炎跟金木水火土有什么关系嘛，那只是民间的一种讲法。我就碰到医师总把我的症状告诉你嘛，他不行，西医不讲金木水火土，那很明显你就知道讲金木水火土是一种思维模式，对不对？啊，不讲金木水火土是一种思维模式啊，啊，他们穷尽到哪里那是另外一回事。好。当你发觉这个思维不对的时候，你一定换另外一种思维嘛，对不对？所以工程师有工程师的思考方式，律师有律师的思考方式，哦，文学家有文学家的思考方式，政治家有政治家的思考方式，这不一样啊。
他的思维不同啊，他的推理不同嘛。所以当你放弃一个，可能就跑出另外一个，那你不一定跑出生命的思维哦。那你不能够说科学家的思维是合理的推理，文学家的推理就一定是用生命的推理啊？那不见得啊，不见得。这当中啊，可能通通都是合理的推理啊。所以，当你合理的推理换合理的推理啊，本身都不对，都不对。我们只是告诉你不要用大脑推理啊。啊，没有说你换个推理就是不用大脑推理，不是。那只是说换个思考方式而已，还是都在大脑思考里面。那么只要在大脑思考里面呢，你换了一次啊，可能会有一个新鲜感，记得啊，新鲜感啊，新鲜感的时候你会有一种喜悦，但是你还没有出离三界，留意到这一点。我们要的是要出离三界，那么要用的就是怎么样能够啊不用推理，不用大脑推理啊，跟你换另外一种推理所产生的新鲜感不一样。因此啊，当你换另外一种思维方式的时候，你所产生的新鲜感呢、啊，会使你啊胀到胀到，因为那个新鲜感你有一种喜悦，那个喜悦会使你停下来。停下来过一段时间，当你发觉不对啊，你又换一个，那这样的时候啊，你永远无法上菩提道。你要留意到这一点哦，这是真的障道，而自己不知道，自己不知道。这是我们在修行中啊，常常绕一大圈，到最后啊，才发现啊，错用心。有没有走了冤枉路几十年？那么古代大德啊，在这里给我们呢、啊、很大的启示。我这个我们首先呢、啊、提供给各位，要谈灭的这个部分呢、啊，我们要留意的地方。现在我们要跟各位谈真实人生的这种定位。我们昨天的那个图案。第二个表啊，有跟各位谈到真实人生啊，它有两个部分，也有三个条件，不是这一个，一个是定位的基础，一个是修行，一个是智慧，这是真实人生所发展的一种状态。你这里啊，我把它画这样是给各位做对照。虚幻人生走的是另外一个方向，它用的是啊记忆的基础，然后呢、啊、你会去做合理的推理。你推理就是要有一个目标嘛，这个就是大脑，也就是我们现在啊虚妄的人生。但是你会觉得这个你活得相当的好，相当的好，活得相当的好，这个就是虚妄人生的一种状况。它这个痛苦之所以产生啊，就是从我们第一个表上面你所看到的。我们看到第一个表，你出生以后啊，你会一直去累积你的记忆，这我们叫做我执啊、哦。第一个是以记忆为基础，第二个、啊、就推理啊。哦的生命，我们推理的生命，这是合理的推理，这叫我执法执。所以我们那个记忆的基础啊，在佛教里头啊，佛法里头啊，记忆的基础叫过去，你的合理推理啊就叫现在。你所要祈求的那个目标啊就是未来。这个过程啊，你假如能够啊如意自在啊，那就叫快乐，这个就是福报。假如你在这里不顺利啊，那你就产生痛苦，那就叫做业力。所以我们问题不在于目标得到不得到，而是在你合理推理的过程当中啊，会产生顺利不顺利。那么你的人生啊，大概就在这个阶段里顺利啊，你就啊
趾高气昂啊，不顺利啊，啊，你就缩头乌龟啊，因为不顺利啊，没面子啊，面对群众，面对朋友啊，啊，因为没有福报，然后呢，还没开始啊，好大的口气，我的理想，我的事业，我的目标啊，那结果呢，你这个合理的推理，结果是不顺利、失败、挫折啊，筹集的资金呢，泡汤了，都不见了，那你怎么样再面对群众呢？这个时候呢，你会说这是业力，然后你的业力会一再的扩大，所有跟你投资的人呢、啊，都是过去生呢、啊、欠你的，现在啊通通还你的，啊、哦，解释的对不对是另外一回事啊，胡扯一通啊。那你假如顺利的话，你说这些都是福报，哎，你会不会感恩这些人支持你呢？你可能会说啊，这是我的智慧，我的创作，嗯，那么你们这些哈、哦。都是来分我的，要过去我的眷属哦，啊，现在呢，不管你的解释对不对了，因为你顺利的时候做顺利的福报的解释，你不顺利的时候做不顺利的业报的解释，这个就虚妄的人生，不是佛法。但是呢，你会套用佛教的语言下去用，这个叫做杂讯，它障碍你呀、啊，使你没有办法走上菩提道，就是这个原因。不管你用多少佛教的语言去诠释你这一辈子的一切、啊、通通都是虚妄的假想的人生，不是真实的生命。所以各位，你要仔细的去探讨这个部分，你只要了解这种虚妄人生是什么，你要处理离开、啊、就很快。这是我们从真实的架构里、啊、让你去了解。我这样讲非常的简化、哦、那很多人呢、啊，你没有办法接受，因为你所看的人生不是这个样子，而这是假想人生的一个真实结构、哦、用假想是不好的，这两个字是因为刚开始我要讲的是顺手写来的、哦、这个可以授权各位自己去改它、哦、这个没有著作权不要紧。那我们来看真实人生的这个部分，这就是从灭上面来讲，我们把旧的那个记忆的基础、合理的推理跟气球的目标啊，把它扫除掉啊，那我们看看所要走的这一条路，所要走的这一条路是反方向的，是以定位啊为基础。这个定位啊，我们另外一个讲法叫定位的信心。你有没有信心定位？跟各位讲，很多人不敢定位，因为他怕定位假如错的话怎么办。定位啊，跟你找工作不一样，这也不是签卖身契，不是合约关系，是你自己的一种尝试跟经验、哦、这也不算结婚，结了婚以后要负责对方一辈子，那你可能这个决定啊会发生问题，这没有啊，啊、哦，我们的定位可能是从比较小的定位开始，然后你会成长、转化，然后提升到全方位的定位。但不管怎么样，你必须要有信心，必须要有信心。所以从这个地方开始。那你要怎么定位啊？这有一个摸索的过程，这个主要的关键是在华严学上面来谈。我们在这个地方只能跟你讲说，你必须定位。第二个呢，就要修行。修行啊，用移情，要用移情。你没有移情啊，我们不算定位啊，哎，不算修行啊。所以我们一直跟各位讲说，你从目真这个地方来建立的移情啊，跟执妄啊，前面那两个的移情是不一样的。他要建立的是真实的人生是这样吗？你会带一直带着这种移情，然后一直去追求啊，一直要验证正确人生是怎么样。可有的人急性子，你有没有想想，我这样急对吗？对不对？当初我在开180的时候啊，啊，真爽哎、欸。对不对？不准任何一部车子摆在我前面，嗯，只叫讲硬下改，
那我一直超过去，哇，好爽！碰到警车哦，我只后视镜看警察在那边跺脚，啊，因为他追不上我，啊，好爽啊！后来想一想，不对啊，看人家撞得稀烂的时候，哎呦，安那是挂呢，哦，我要是撞烂了以后，人家怎么样从里面把我夹出来呢？哦，对不对？那时候哎，唔通嘞，就降下来150。150的时候就常常接到红单，哦，到130哦更多，哦，后来想一想不要啊，那就开100左右，哦，100就好，那100啊，那更气人，呀，103也被照，啊，早知道103会被照，我就开130，为什么要开103？你会看到你的心性一直在转变，一直在转变，啊，你要一直去检讨，这样对吗？我下定决心，绝对给你照不到。为什么？我开80，你就照不到了吧？对不对？那你要知道，从180调到80哈，那可以啊，写一部小说，可以写一部小说。这种人性的转变啊，不在速度，是在人性的转变，人性的转变。所以你在追求生命是什么的时候，真实生命是什么的时候，有类似这种情况，你要一再的去反省、去检讨、去验证，是这样吗？那应该要怎么样？所以当你看到一降到100以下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呢，这个世间呢，原来啊，飙车主是这样飙的。可是当你自己在飙车的时候，你从来没看到飙车主。对不对？因为你只会飙过人家，谁飙过你啊？这个时候人生在转变的时候，你必须经过这样的一个过程啊，你才知道啊，原来是什么。当你自己在那个点上的时候，你看不到，你看不到。所以我们在奋斗的过程当中，我说的啦哈，这个叫娑婆世界实在非常美丽。为什么？你常常会撞得头破血流啊。满天金星说：“哇，好美哦！中午12点星星那么多，为什么？不然你没有经验呢？你哪来的经验呢？你只有真正很认真的去奋斗，不管是成功或失败，你只要认真的去经历啊，一定是成功的，不会失败。世间人是看你赚到钱才成功啊，我们从修行的立场啊。”你得到那个经验呢，就是成功了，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生命的成长啊，过了一段时间以后，你才发现，原来我的人生啊是这么的丰富。但是你只要没有认真走过的话，没有经过失败，也没有过这种很疯狂的成功啊，你不知道啊，真的，我在30几年前啊。到台中来的时候，下台中火车站，哦，一次5部车来接你，哎，看了吼，哦，好爽，对不对？20几岁的小鬼哈，来到火车站了，5部车来接你，看看，风光吧。想一想啊，现在呢，那什么意思嘛？对不对？那什么意思？当你成功的时候，真的啊，很了不起啊。可你有没有想过，只要你失败的话呢？那你都走过了以后，你来看就不同啊，绝对不一样，绝对不一样。那你必须有过这两方面，你才能够验证真实的人生是什么。